习近平、普京在和平解决乌克兰议题上并没有什么突破。法新社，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从3月20开始访俄，21日会晤进入关键时刻。法新社注意到，在和平解决乌克兰议题上并没有什么突破。法新社报道，面对西方，中俄大力显示了双方关系进入了新时代。俄罗斯总统谨慎地支持中国解决乌克兰冲突的12点和平计划，同时指责基辅拒绝接受这一计划。普京重申，中国的和平计划可作为和平解决乌克兰问题的基础。普京表示，然而，我们目前没有观察到乌克兰有接受和平计划的倾向。而从基辅看来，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表示，他邀请中国参与解决冲突并等待中方的回应，并补充说收到了某些信息，但没有具体内容。法新社表示，在乌克兰问题没有什么突破的情况下，此次峰会的首要目的是在俄中两国与西方国家高度紧张的背景下展示两国关系的稳固性。因此，在与俄罗斯总统签署关于深化俄中战略伙伴关系的宣言后，中国国家主席认为北京和莫斯科的关系进入新时代。为习近平国事访问铺开红地毯的克里姆林宫主人大赞俄中关系的特殊性。在一份带有冷战色彩的联合声明中，两国元首还猛烈抨击西方，指责美国破坏国际安全以维持其军事优势，并对北约在亚洲日益增强的存在表示担忧。另一个声明也带有冷战色彩。中俄声明中表示，永远不应发生核战争。俄罗斯总统还威胁说，如果伦敦向乌克兰提供包括含贫铀的炮弹，俄罗斯总统将做出回应。法新社记者还表示，自乌克兰冲突爆发以来，普京就被西方人视为弃儿，他可以指望北京打破孤立。习近平因此邀请他今年访问中国。法新社记者提问说，难道有那么巧的事情？在习近平表达对莫斯科的支持之际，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周二抵达乌克兰，泽连斯基在乌克兰称赞他是国际秩序的有力捍卫者。岸田先生特别视察了基辅附近的烈士城市布查，俄罗斯士兵被指控在占领该城市时犯下了暴行，并表达了他的愤慨。中共重提大兴调查研究，要干什么？美国之音。中共中央办公厅3月19日印发文件，重提毛泽东上世纪60年代提出的调查研究。文件表示，中国各种困难问题比以往更严峻复杂，迫切需要透过调查研究找到破解难题的办法和路径。观察人士却不排除中共以调研为名达到政治目的的可能。中共中央办公厅3月19日发出通知，要求各地区各部门结合实际认真贯彻落实名为《关于在全党大兴调查研究的工作方案》。方案指出，国内改革发展稳定面临不少深层次矛盾，要求在全党大兴调查研究要听真话、查实情、坚持真理、修正错误，有一是一，有二是二，既报喜又报忧，不为书，不为上，只为实。大兴调查研究由毛泽东最先提出方案，明确了12个方面的调研内容，包括贯彻落实党中央决策部署和习近平重要指示批示精神的主要情况和重点问题，贯彻新发展理念，构建新发展格局，推动高质量发展中的重大问题等。方案明确了在全党大兴调查研究的6个步骤：提高认识、制定方案、开展调研、深化研究、解决问题、督查回访。所谓的大兴调查研究最早是由中共已故领导人毛泽东提出。上世纪60年代初，中国国民经济遭受严重困难。1961年1月上旬，在中共8届9中全会结束当天，毛泽东向全党发出大兴调查研究之风的号召。前中共中央党校校刊《学习时报》副编审邓玉文对美国之音表示，当年毛泽东提出大兴调查研究是出于政治考虑。邓玉文说，1958到1960年期间，由于中共的政治错误，出现大炼钢和人民公社等现象，当年的饥荒导致数千万人饿死。毛泽东的个人权威在党内遭遇挑战，在这种情况下要缓解危机，
所以毛就提出要透过调查研究，找出问题到底出在什么地方，通过调查研究找出解决问题的方式。邓玉文认为，与毛泽东相比，目前习近平面对的困局有过之而无不及。邓玉文说，由于3年清零疫情，加上习近平个人集中权力，导致干部队伍躺平，官僚主义和形式主义的风气非常严重，把问题加重加深。所以习近平需要开展调查研究，重找中共过去的群众路线。中共不是一向强调群众路线和实事求是的工作作风吗？现在的官僚主义和形式主义比毛时代严重得多。习近平虽连任形势，却不妙。接受美国之音专访的台湾成功大学政治系系主任洪敬富表示，虽然习近平顺利连任，但形势相当不妙。洪敬富说，过去几年美中之间经历了贸易战到科技战，中共面对不利的内外形势，特别是经济下行，美中之间的矛盾乃至于美国和西方联盟来围堵、制裁、对抗中国，让习近平的权威不断下降。中国的老百姓都希望在疫情后能看到经济复苏、就业好转，可是事实上经济没能跟得上来。习近平个人的权威其实受到了很大冲击。中共中央办公厅强调要听真话、查实情。洪敬富担心这是以调研为名，引蛇出洞，整党整风。洪敬富说，表面上中共中央希望领导干部透过各种所谓调查，展现习近平在第3个任期更开明。我认为习近平是希望找到他潜在的政治敌人，树立他个人的权威。他需要整顿党风。他认为现阶段的战略要求、部署、环境需要重新调整。中办文件内容围绕群众中办的文件至少16次提到群众，强调在全党大兴调查研究必须坚持党的群众路线，从群众中来到群众中去，增进同人民群众的感情，真诚倾听群众呼声，真实反映群众愿望，真情关心群众疾苦。洪敬富说，如果习近平真的愿意走进群众，倾听舆论，他在网络上这些禁言、晋升、封号等等，反而是在打自己的脸。人民即便是相对客观地陈述社会的热点事件、经济情况，他反而认为有损党格和政府的形象。身在美国的政治评论员邓玉文却认为，外界不应对最新的大兴调查研究过分解读。邓玉文说，大兴调查也就是为了解决当前迫在眉睫的一些经济和社会发展问题，跟派系斗争和引蛇出洞毫无关系。1961年大兴调查之风后，中共的政策也出现了很大的改变，大饥荒的情况得到了缓解，经济也得到了发展。但是历史不会简单的重复，因为今天的官僚主义比起毛时代的官僚主义严重得多。邓玉文担心新一轮大兴调查会流于形式主义，不能及时发现和解决中国存在的问题。TikTok 的首席执行官将告诉国会，它的应用程式比大多数应用程式更安全。彭博社，正如本周早些时候报道的那样， TikTok 的首席执行官正试图阻止美国的禁令或强制销售，告诉国会它的应用程式比竞争对手的社交媒体平台更能保护年轻使用者。在昨天进行的公开审判中，他引用了该公司阻止16岁以下用户发送直接消息，并对18岁以下的使用者施加自动1小时滚动限制的政策，这是社交媒体行业的首创。这还概述了 TikTok 应用程式15亿美元的保护美国用户的计划，其中包括将美国数据存储在甲骨文拥有的国内伺服器中，允许审计 TikTok 的推荐演算法，以及为其敏感的美国业务安装独立的3人董事会。与此同时，国会已经提出了4项法案，将限制美国流行的应用程式。在彭博社上阅读有关审判的更多资讯。应对中国的经济胁迫 CSIS 3月22日，总部位于华盛顿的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经济项目举行了一次讨论活动，探讨美国政府及其合作伙伴如何应对中国的经济胁迫。
此次活动与来自美国及其伙伴国家的专家进行了小组讨论，探讨了共同解决这一问题的可行和有效方法。会上发布了 CSIS 经济学计划关于该主题的重要报告。参议员托德·杨和美国驻日本大使拉姆·伊曼纽尔做了主旨发言。中国经济胁迫的威胁日益严重，已成为美国决策者面临的挑战。这推动了关于越来越多的旨在通过利用经济关系迫使外国屈服的事件的讨论。美国太平洋司令部指出，没有对中国的经济胁迫进行系统分析，导致短视的反应与美国在该地区更广泛的战略目标脱节，使威胁更容易被利用。今年1月，美国众议院批准立法，要求商务部长研究中国如何利用经济工具实现针对美国的战略目标，并分析最容易受到中国胁迫的行业。目前尚不清楚如何利用这项研究来改善美国对中国经济胁迫的政策，但有望为这一日益严重的问题提供更多见解。世界银行行长呼吁中国重组穷国债务。彭博社，世界银行行长大卫·马吕帕斯 David Malpass 呼吁中国重新考虑债务危机中较贫穷国家的债务重组。马吕帕斯批评中国在贷款中加入保密条款，使贷款合同难以评估。斯里兰卡的发展正值尚比亚等其他脆弱国家的债务减免谈判陷入僵局之际，中国与美国领导的传统贷款国之间谈判的主要症结在于对世界银行等多边机构是否可以重组存在分歧。除此之外，马吕帕斯指出，私营部门债权人对债务做出了贡献，因为对欧元债券的投资是由低利率产生的。马吕帕斯强调需要重组或重新安排过程，以便各国的债务结构能够可持续。拜登总统提名的接替马吕帕斯的候选人阿贾伊·班加 Ajay Banga 也考虑了这个问题，并准备与中国财政部长、中国人民银行领导人和亚洲基础设施投资银行行长会面，共同致力于发展中国家债务重组。中国蔚来汽车对实现销售目标非常有信心，首席财务官表示。彭博社，中国汽车制造商蔚来汽车非常有信心实现今年电动汽车销量翻一番至25万辆的目标，首席财务官 Steven Fan 表示。他表示，蔚来汽车相信可以通过推出新车型、扩大充电和电池交换网络以及创造自动驾驶技术来实现这一目标。这些评论使蔚来汽车的股价在香港早盘交易中上涨了 8.6%。本月早些时候，该汽车制造商公布的第四季度亏损低于预期，为58亿元人民币 8.43 亿美元，而年度净亏损为144亿元人民币，收入为493亿元人民币。由于与新冠疫情相关的供应链问题和重组，第四季度的毛利率从上一季度的 13.3% 降至 3.9%。